Hello，今天想画一个美式甜心妆，先修一个盒形笔，画小鼻头，加宽山根的双 C 线，哑光高光反向提亮双 C 线，颧骨和下颌线处也打上阴影，高光提亮鼻头，眼影选择基础棕色系，但是我准备先用粉色打个底，毕竟甜心妆嘛，然后用棕色逐步加深。眼线平行着画出去，不用太长。今天给大家试试这个超火的悦童磁吸假睫毛，最近身边好多姐妹都在用这个，所以我也被种草了，入了一副。这个打开里头就是这样一副假睫毛，每一边有两条组成，用的时候把它们先分开。这假睫毛之前先记得夹翘，然后上下睫毛分别吸在睫毛夹上。然后把夹子的上部贴紧上眼皮，往上一翻，再轻轻夹下睫毛根部，就戴好了。刚开始戴上的时候会觉得有一点点重量，但我觉得问题不太大，因为每个人接受的程度不一样。他们家的假睫毛有好几个款式，像我这次用的这个叫漫画睫，这一款会比较浓密卷翘些，搭配浓妆戴起来上眼效果会更好一些。主要是太方便了，平时我戴一次性假睫毛都要花很长时间。而且那个胶水经常卸不干净，在睫毛根部会有残留，对睫毛本身也不好。但是这种磁吸的就不用担心这个问题，只要稍微练一练，顺手了一下子就能戴好。平时出门省了很多时间，卸妆的时候也挺方便的，直接一拿就下来了。深色加深一下下质，多方刷加深一下卧蚕，画几根下睫毛，腮红选一个粉嫩一点的，打在颧骨处。